吃饭啦。坐下。从来没有人敢拒绝本姑娘做的早餐。给面子嘛，你也是第一个迟到的人。吃。哎，慧茹姐，您怎么来了？恩才。不用换鞋，不用换鞋。哦，随便坐啊。哎，好。慧茹姐，您坐。哎，喝点水吧。谢谢。不客气。五克，你坐，我有话跟你说。我听我儿子说了一些你的情况，我想来进一步了解一下。我知道你想找到你的亲生父母，我是说通过我的关系也许能帮上你的忙，也说不定。OK， 嗯，是这样的。我爸在外地打工的时候，我妈生下我和我妹之后，就抛弃我们跟那个有钱人跑了。那你爸爸呢？死了。天哪，世上怎么能有这样的母亲呢？你确定？这样的母亲你还要找她吗？啊，你别误会我的意思。对，站在你母亲的角度上考虑，也许她当时也有难言之苦。无论怎么说，她都是你的亲生母亲，对吧？嗯，这么说吧，找到你的生母也不是一两天就能做到的事情。你要不要找一份工作，一边做一边找，怎么样？为你工作。崔允需要一个司机，如果你不介意的话，嗯，就算是给他帮帮忙，好吗？好啊，没问题。恩才，把我下周通告拿过来给我看。哦，好。你不用去。喂，你知道你很过分啊！他是我的助理。我也是你的助理，不是吗？我背下来了，你问我就行了。You shitting me！ 谁让你进来的 ？Get out of here！ 别碰，你出去！你怎么可以这样对我？你以为你是谁啊 ？Don't you ever make me wait！上车。来，给我。哎，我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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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
签。老大，我约会，自己也得吃饭。有事，你先走吧。我没事。朋友在那边带你过去吃饭，他不是我男朋友，这是你们俩之间的事。哎，什么情况？谁呀？怎么这么没礼貌？武克，武克，你干什么呀？起来走啊！你捣什么乱啊？珠儿，你听我说，回去！你们两个立刻给我消失！没听见吗？起来走吧，起来走啊！哎呀，珠儿，你听我解释啊，珠儿，你听我解释啊！帮忙吧，那桌的单也买了。亲爱的，你听我说啊！放开我，不是你亲爱的。珠儿，你听我说，你一句话都不要多说，立刻从我面前消失。那个人不是我带来的，他。别废话，珠儿，你再给我五秒钟解释一下。好了好了，我知道你生气，我今天就不烦你了。好看吗？好看。滚蛋！没礼貌。放开我！擦不干啊！